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刘品言，欢迎收看《南方特搜报》。由成大系统系王丕成等7名学生所组成的团队，在副教授陈正宏指导下，耗时1年多，打造出台湾第一支人力潜艇。团队表示，今年中旬将至英国参加欧洲国际潜艇比赛，而这也是台湾和东亚国家的第一支参赛队伍。这台人力潜艇的材质是用玻璃纤维制造，身长300公分，重达100公斤，造价100万。最大特色就是增加副鳍等很多控制面，除了好操作，机动性和稳定性也大大提升。目前团队已经开始进行潜水训练及初期测试。操作上是一个人进入潜艇后，在舱内用趴的姿势进行人力踩踏前进。目前最快模拟速度换算时速大约9公里。学生们能够运用他们过去所学的造船工程上面的专业知识，来设计制造他们的潜艇。那设计的部分，他们过去运用专业知识，初步的估算大概是能够跑到5节左右。也就是差不多时速9公里。学了很多课本的知识，比如说流力、财力、程式设计、机械设计等等等，好多。那我们所做的就是把这一些课程精华融合成一件工程的艺术品的操控度好。那这个就是借由副鳍还有垂直尾翼、水平尾翼来体现。我想这个是我们与其他参赛国家的那个队伍最大的不同之处。由系统和航太等跨科系团队合作的潜艇，透过专业知识、行动力来实现，让学生充满成就感。而且国际比赛举办20年来，东亚国家尚未有队伍参加，所以成大参赛将成为创举，也让驾驶加强训练。每个礼拜固定去游泳池，就是游1个半小时，然后有自由式，就是一直游，然后就训练心肺的能力，然后平常也会做一些简单的重训之类的。对，就是去骑脚踏车，然后会骑比较高强度这样子。对，就是长程短距离都会骑，然后爬坡的什么的也都会去做训练。成大表示，这种造船工程对于台湾推动潜艇国造和人才培育都有很大的帮助，也一步一步实践学生的梦想。记者郭文吉台南报道。2022年的到来，疫情不能飞出国，新春怎么玩？观光局根据地理位置、旅游族群推出5个精彩的旅程，横跨北中东南、高雄及中心都会区，有老少咸宜的气质之旅，吸引情侣、好友、厨友的探险、深度之旅等。民众可选择自己喜爱的旅游路线，在虎虎年迎新展向新的未来。热闹跨年过后，高雄值得好好游玩一番。观光局根据地理位置、旅游族群推出5条精彩游程，横跨北、中、东南高雄及中心都会区，民众可选择自己喜爱的旅游路线，迎接新年好彩头。其实针对这一点呢，我们为了民众，特别在连假推出了针对地理区域，特别推出北、中、南、东及市中心的5大路线。那跟着这5大路线呢，你可以走访高雄，透过美食，透过不同的地景特色，透过不同的交通运具，你可以来到高雄走访每一个景点。尤其是市中心部分，刚好适逢2022高雄，台湾灯会会前会在高雄。那市中心的这个游程特别结合了相关的许多的作品，那也可以透过不同的方式来走访看看这许多的作品，相信一定会有不同的体验。市中心除了台湾灯会以爱河湾及卫武营2大展区双主场之外，民众可往北高雄冈山之眼、鹅寮渔港、中高雄夜世界，或是东高雄六龟、茂林的自然景观深度之旅。就是在农历春节的时候，来到高雄旅游的民众呢，你们可以不一定要选择市中心的区域，然后如果怕人挤人，大家可以透过不同的北中南其他的旅游方式，不同的路线，走访高雄的每一个景点。那每一个景区呢，每一个游程呢，都有它的不同的特色。不管是冈山之眼、阿公店水库、月世界，或者是踏底山等等，都有自然、生态、文化等等不同的多元样貌。那欢迎民众可以透过农历节、春节，来高雄走访。观光局表示，走遍游程也别忘了品尝美食。2021大港吃锅日前热闹落幕，
经民众票选、专家评比，选出共锅组及个人锅组的港都锅王与优秀赏。每位赏店家共30家，丰富多元的各式主题火锅，民众可以一饱口福的最佳选择。记者李正道高雄报道。历史悠久的台南府城，3步一小庙，5步一大庙，已经成为地区特色。许多庙宇神尊因常年供奉而有些微的损坏。而已有6年资历修复过丰神庙跟关帝厅等大庙神尊的修复师唐伟立，受到西螺殿委托修复庙内神尊大二爷。透过报道来看，他是怎么样修复历史超过100年的神像。位于台南市中西区康乐街的西螺殿，已经有300年的历史，是五条港区内非常重要的庙宇之一，流传的神迹也非常的多。庙方于日前发现庙内神尊大二爷因为岁月久远损害严重，必须紧急处理，所以特别请来修复师唐伟立来修复。状况其实是蛮严重，就是它一动，它可能旁边的彩绘层啊什么就会开始剥落掉下来，然后他们就说，那就该做还是得要做啊，然后就开完会之后，我就开始进来这边执行它的修复的计划跟修复的工作。那彩绘层为什么会产生起甲的状态？就是因为存放环境，因为庙宇是属于半开放空间，那其实我们的温度、湿度对彩绘层都会有慢慢的会有一些影响啊。因为这种东西它不是说我们粘着剂上去或者彩绘上去，它就是永远不会坏掉。因为湿度会影响我们所谓的彩绘层里面的结合剂，也就是胶或者是一些它彩绘颜料在使用的一些媒合剂的一些东西，它会久而久之，因为湿度的关系会产生台语说的这个退狗，所以它就会开始翻起来。那翻起来的状态之后，我们要加固，就是既然它叫退狗了，我们就是要把粘着剂再打回去，再把它粘回去，然后把它整平。原本配饰在西螺殿正殿圣王宫架前的大二爷，修复师唐伟立表示，经过地方耆老的说明以及福州派的雕工来看，这2尊神尊推估已经有上100年的历史。这2尊神像其实它的年代其实以庙方的记录也是不可考，因为他们庙方有没有记录说他们多久？但是以他们庙方就是地方耆老来说，他们说有些阿伯阿爸70、80岁，他们是说他们从小看到大就有，然后所以庙方在推测他可能在当时候西螺殿建庙的时候就有，这是一点。要不然就是说他可能就是他们西螺殿有另外一尊广德尊王，就是因为供了2正，可能跟2正的年代会相仿，就是差不多那一段时间制作的，就是目前他们以庙方讨论出来可能是这样。那以现在的状况也没办法去断定它大概是什么年代，是因为我们在修复的时候也发现说，它其实它曾经也是修过1次的，那我们就没有办法再从材料上去断定它的时间，那大约就可能以庙方所提供的这个时间或猜测的这个时间去做它可能年代的判断，但至少目前看起来或听起来，它可能100年的历史是一定是有的。修复工程经过1个多月，大二爷神尊也将在下礼拜修复完成。庙内会经过跋杯请示，确定日期后将大二爷请回安坐。庙方也欢迎10方信众来西螺殿拜拜求平安。记者张硕维台南报道。你还记得小时候记忆中的味道吗？这间在市场内的隐藏版牛肉面有着浓厚的眷村味。最特别的是，许多人笑称这是一间被牛肉面耽误的焦糖布丁店。到底有什么特别的呢？马上带大家来看看。将面条放进滚水中煮熟之后捞起，浇下浓郁的汤头，一碗带有眷村味的牛肉面就完成了。4年前，陈家伟夫妻俩决心创业，在菜市场里开启了这间小面馆。那我们想要把我们喜欢的这样的料理的口感，然后分享出去，所以我们想说，那既然我们可以开店的话，那我们就选一个我们喜欢的地点，所以我们才会就是去日本去走了一趟之后，然后发现哇，那样的风格、那样的氛围，还有那样的人情味，是我们想要带回来台湾，那也是我们能接受，我们也做得出来的。
所以我们想说，好吧，那既然就是创业，那就试试看。菜市场里的人情味是台湾独有的情感，夫妻俩也将店面设计得十分特别，复古中带有日式的风格。我们希望让更多年轻人踏进来，不要让市场这个传统流失，所以我们想要开在市场里面，然后吸引更多的年轻人进来，可以吃到我们的面。然后可以看到说，原来市场其实不只有老人家可以逛，是年轻人也是都可以进来买菜啊、买鱼，是一个很好的地方。原本学习西餐的老板陈家伟，因为怀念小时候眷村的家乡味，因此自己动手做，从食材到汤头一点都不马虎。寻找记忆，可能小时候吃过外面餐馆的味道，以及我外公煮的那个牛肉面的味道，对，然后就是慢慢去拼凑，然后问我爸爸妈妈味道，然后再寻找，然后再去请教，调配出觉得我记忆中最相近的味道。也有客人笑说，这是一间被牛肉面耽误的甜点店，焦糖布丁是这间店独特的招牌。小时候去乡下的时候，那巷子口都会有一些杂货店、干妈店，对他们都是会有一些一个一个的布丁，以前都是会跟阿公阿嬷炒了10块钱去买一个布丁来满足我的胃，然后我在外面吃的布丁也没有到让我觉得找回我觉得我喜欢中的味道，所以我才希望由面馆来寻找我小时候所有记忆的味道。夫妻俩携手合作，一个顾内一个顾外，将这份眷村的老味道继续传承下去。记者潘志光、林嘉义高雄报道。在近几年，因为地球暖化的影响，进而导致极端气候的出现，世界每一位民众都必须要一起重视该议题。台南社大今年开始开放绿屋顶，让各界的民众前来参观，希望可以让全民一起重视地球的问题，透过自然的方式来修护提供我们居住的地球。5号下午来到台南社大的绿屋顶参访，绿屋顶的营造到今年已经准备要迈入第6年，今年开始开放给机关团体申请参观。为了因应全球暖化造成极端气候的缘故，所以应该让大家一起重新向大自然学习，重视我们的生态环境。阮这个绿屋顶就是希望讲咱的建筑。咱就是把土地摕起来利用你爱回馈给生物跟植物里面大，那这种就是最好的方法。所以阮伫遮的找足这种物件，它可以在这里互相轮替，尽责物竞天择底下留落来，所以底下植物都很健康。阮也无啥咧照顾，也无啥需要用足这水餐风引导，伊就当活甲像安尼。所以应该都是可以的。伊含伫室内是不一样，它是伊伫有着伫空气中有基本的水分，啊，佫会当接触着露水、雨水啊，当然它就是无形无言的咧替咱回馈咱大地的空气调整，什么空气污染啥，经过它一定是很好的，而且整个都市的温度会降低。社大职在的老师李武昌也透过课堂简单的向大家说明绿屋顶的打造概念。北区区长李黄兴与南区区长肖秀华也一起到现场共同学习如何打造出低碳永续发展的生活日常。在这个绿屋顶成型之后呢，对我们的整个教室也好，或是未来的住家也好，都有相当的降温的作用。那除了降温之外呢，其实我们在建制绿屋顶完成之后，也为了这个地球软化，做了一部分的心力，让我们地球的温度可以因为你的绿屋顶的建制，慢慢不会再有很大的恶化。那所以在这边也非常欢迎我们的观众朋友，如果说家里面有想要建制绿屋顶的，也可以来接洽我们的台南社大，那这边也有很多的老师可以来提供我们技术指导。绿屋顶可以减少空气污染，同时也可以帮助建筑物降温。因为花草树木的关系，也成为许多鸟类及昆虫的栖息地，进一步促成生态链的循环。欢迎大家可以踊跃来申请参观，一起努力打造健康的绿色城市。记者刘品言，台南报道。
高雄眷村嘉年华最终站在1月8号到16号在凤山压轴登场。黄埔新村的新住户将敞开眷舍大门供民众参观，并提供竹筷枪和报纸风筝等童玩，和民众互动，将黄埔新村打造成大型的游戏场所，一起重温眷村童年的时光。凤山黄埔新村是最早实施以住代户方案，进驻的新住户都是以各自的专业创意，将眷舍整修成独特的风格。眷村嘉年华活动 Open House 中，新住户将敞开眷舍大门，欢迎大家来串门子。黄埔新村的部分的话，家家户户也都把他们的家打开来，就是有点像是一起参与 Open Day 的，让大家可以去参观他们的家里，那外面也可以摆他们的一些相关的商品等等。所以说，大家的参与度都是非常高的，也算是村子里面1年1度的大事。除了眷舍开放之外，今年村民共同计划将黄埔新村化身为大型游戏场，推出燃烧眷村童玩魂活动，提供竹筷枪和报纸风筝等童玩和民众互动，回味童年。我们的童玩大集合里面有竹枪射击，有奶粉罐灯笼跟报纸风筝，欢迎大朋友小朋友一起来体验早期的童玩游戏。其实很多的童玩，我们也借机就是让大家可以回忆起以前的一些小时候的一些故事，然后让大家就是有点像是亲子活动，让大家可以更感受到那个黄埔新村的一个活力。另外，凤山前海军民德训练班也会有眷村文化节等活动，推出眷村美食写春联等，感受眷村年节风味，提早迎新春。凤山无线电信所那边的话，我们在1月8号、9号也都有他们的协力，就是摆了很多摊位，就是把他们一些村民的话，都把他们一些相关成果啊，或者是一些那个他们一些特色的商品的话，都摆到那边去一起参与我们的眷村文化节的活动。高雄眷村嘉年华去年底从冈山左营起跑，最终来到凤山，刚好是1月除旧迎新年，欢迎大家来凤山黄埔新村和海军民德训练班，提早感受年味。记者赖成邦高雄报道。现代人常说猫狗是人类最好的朋友，但却因为许多人无情的弃养，使得这些流浪猫流落到街头，成为浪浪。周伟林夫妻俩不忍看到它们徘徊街道，因此10年来致力于动物救援，希望能终止流浪猫狗越来越多的情况，同时也付出心力照顾它们。罐头配上饲料，盒子一放下，几只流浪猫就开始靠近。这样的动作，周伟林已经重复做了将近10年。多年前因缘际会下捡到浪浪，周伟林开启了与猫狗的缘分。至今家里已经收养了多达25只的猫小孩。在我们这区的话，我们就是先看到流浪猫或流浪狗，前2-3天先让它固定这个地方，然后再找时间用诱捕人去抓它，然后抓完之后跟医院约定好时间，我们就带去结扎。那结扎完，我们会有一个就是先让它修复的动作，在我们家先休养，休养之后我们再原放。不论是家犬家猫，或是外面的流浪狗流浪猫，你只要说结扎，你会就是减少它的一些生育率嘛，然后就不会泛滥。夫妻俩全心全意的照顾这些毛孩子，每月花费金额都十分庞大，不论是饲料还是医疗费用，都靠平时的义卖或是做生意的收入来支出。因此也希望有能力的人可以用实际的行动给予支持。我跟我太太就是秉持说，我们不要做募款的动作，因为其实募款太多人在诟病。如果要支持我们的话，我是觉得说，可以到我们那个一民市场的阿明生鱼片来给我们支持。你可以拿到我对品质保证的食物，又可以帮助流浪动物。那我们所赚的所得，基本上我们都是尽量就是我们除了自己的薪水之外，剩余的我们会不遗余力的帮助目前家里现在这些孩子，还有我们做 TNR， 就是结扎原放的一些动物的医疗。偷天错理，毛小孩自在的跑来跑去，但到房间一看，笼子里有好几只猫，都是需要特别照顾的。夫妻俩的能力有限，只能帮助流浪猫狗结扎再原放，不要让数量没有极限的扩大。只希望他们这份小小力量能够被更多人看见，召集更大的力量来一起帮助他们。记者张世明、林嘉义高雄报道。配合2022年台湾灯会在高雄，盐城区公所在路桥里的轻轨旁新增了一整排的蒲公英装置艺术，每到夜晚就会亮起浪漫灯火点缀道路，
让附近运动的民众都大赞超级漂亮。一朵朵的蒲公英在太阳的照射下闪闪发光，还有星星造型的浇花湖，一到晚上就会亮起美丽浪漫的灯火。这里是路桥里的轻轨旁，由盐埕区公所设置的装置艺术，配合台湾灯会，用美丽灯饰结合廊道景观，带给民众视觉上的享受。蒲公英它代表永远停不了的爱，还有里面有这个心湖，它代表幸福的意思。所以永远停不了的爱，再加上幸福的话，就表示整个社区就会围绕在幸福跟停不了的爱的氛围里面。盐埕区长表示，这次新增的装置艺术，希望能够结合附近的植栽，也特别感谢同仁的巧思，利用太阳能的方式，让装置艺术结合环保，美化地方，也善待环境。特点就是它是绿能的概念，那就是它也不用平常，它大概就是插在土里，然后利用太阳能来发电，到晚上它自然会发电，不用像我们一般要接那个路灯的电，然后需要去耗电，或是会有一些电线缠绕危险性的问题，所以这个是一个非常环保绿能的一个新概念的灯饰。在装设完成后的路桥里，夜晚多了许多民众前来赏灯运动。里长表示，非常感谢区公所的努力，设置创意又环保的装置艺术，让里内环境再升级。第一天装饰的时候一闪一闪的，很像萤火虫。那有些妈妈们就带着小朋友过来说，她要看萤火虫，要看萤火虫啊，确实很像萤火虫，感觉让小朋友觉得很开心。然后因为小朋友对这种亮亮的东西会觉得很好奇。那最近晚上的时候，还蛮多人过来看这个装置艺术的。台湾灯会即将在高雄举办，盐埕区公所在路桥里新增美丽的装置艺术，用灯光点亮高雄的夜晚，也欢迎民众一起来欣赏。记者周建勋高雄报道。根据国民健康署统计，因为晚婚加上高龄产妇，早产儿的比例逐年攀升。以109年怀孕周数未满37周的早产儿大约占10.53%，而奇美医学中心109年早产儿人数总共达到284人，占整个医院新生儿的22.56%。故在109年11月开始，奇美产后护理之家提供产妇以及新生儿专业护理以及医疗照护。奇美产后护理之家从民国109年11月底成立至今，收治的早产儿双胞胎将近30对。例如蔡妈妈因为严重紫癜症、高血压与血小板减少症，在住院安胎，最后在35周又3天剖腹产。生产过后，妈妈先住进产后护理之家。早产的双胞胎在出院后，也陆续留在护理之家照顾，由医院提供专业的医疗与护理照顾。大概就3到4天平均会去看一次，那会把所有的小朋友呢，就是从头到脚都检查过一遍，好看一下呢，就是身体上面有没有一些理学检查上面有没有一些问题，好，再来呢，我去的重点就是要评估他们生长发育是 O 不 OK 的，好，那所以我会看他成长的幅度是不是 OK 的，奶量吃的是不是足够的，那我们会依据他们的需求去做计算，哈。奇美产后护理之家主任张凯芳表示，每个早产儿都是独立的个体，而且早产儿比足月生产的发育快得多。2位蔡小弟弟经过护理之家与家人的照顾，目前哥哥的体重从出生2470公克，到出院时已经3150公克，而弟弟出世时1760公克，出院后也有2665公克。目前仍然持续维持稳定的热量，提供早产儿配方奶搭配母乳来喂养。记者林根台南报道。感谢您的收看，祝大家有个愉快的周末。我是刘品言，我们再会。